各位，今天咱们聊一个话题呀。如果是一旦没有办法了，现在这个郑丽文的言行已经让大陆那边彻底的失望了，那台湾只能是采用武力方式统一了。那么一旦武统的话，那就是古来征战几人回了，是吧？那要死多少人呢？这还真是一个严肃的问题。数目恐怕是触目惊心呐。一旦开始的话呢，先230万人打底儿这是谁说的呢？这是台湾的名嘴刘香斌告诉赵少康的。台湾的台湾新闻报曾经报道过一个相当恐怖的数字，如果大陆真的打过来，台湾在第一波就可能出现24万人的伤亡，这里面不只是军人，还包括大量平民。这个数字最早来源于2005年的一份评估，说7天内台湾至少会损失4万兵力，而台湾因为人口密度高，平民伤亡在所难免，估计会是军人的3到5倍，所以总伤亡被推算到24万左右。无独有偶，美国的智库 CSIS 也做过多次台海战争的兵棋推演。他在公开的内容里提到，如果真的打起来，哪怕美国、日本插手帮忙，伤亡也非同寻常，总体可能是数万人甚至10几万人。而在战争中，这种规模的战损已经不是所谓的有限冲突，而是实实在在的大出血。CSIS 认为，只要战争全面爆发，台海这块地方的伤亡量级一定是成万上10万的往上走。然而滑稽的是，很多台湾人甚至日本、菲律宾的一些人有个特别天真的幻想，他们觉得战争是对等的，你炸我一栋楼，我也能炸回你一栋楼。解放军的歼20、歼35压过来，那我那些老掉牙的 F-16A、F-16B 还有幻影2000也能飞到你家的沿海扔几发炸弹。你有东风，我有雄风，大家互相伤害，损失也会不相上下。但残酷的现实是，战争从来不是1比1的换命。你看看历史就会明白，越南战争时美军阵亡约 5.8 万人，越南死了近300万人，伤亡比大约1比60。苏联打阿富汗，苏军死了1万多人，阿富汗却死了超过100万，伤亡比接近了1比100。2025年的武器空战也已经说明，在雷达、航电和电子战水平出现代差的情况下，信息优势的一方往往能做到先发现、先开火、先脱离，自己几乎毫发无损。这一步步都在告诉我们一个冰冷的结论：当双方的军力存在代差时，弱的一方为了换掉对方的一个人，往往要付出几十倍、上百倍的代价。把这个现实带入台海也不难想象，台湾那些90年代的 F-16A、F-16B、幻影2000，真要面对隐身、相控阵雷达、全链路作战体系加持的歼20、歼35，还有无人机蜂群、远程火箭和精确制导导弹体系，恐怕只能一边倒的被动挨打，能不能活着回航都成了问题。那种场面只能是一方为刀手，另一方为牛羊，一方决定什么时候打，往哪儿打，打多狠，另一方只能被动的挨刀，盼着漏网，连还手的时间和空间都没有。一旦战争真正开打了，那个过程并不是互相寻找破绽，而是解放军单方面的猎杀。现实会残忍到什么程度呢？我们可以做一个基于历史规律和当代战力差距的推测。如果解放军全域压制成功，台军失去了制空、制海和制信息权，那么登陆战局可能出现约1比70到1比100之间的伤亡比。若美日等外部势力深度介入，延长战争时间，伤亡则可能更大，但换命比仍然不会对等。也就是说，在最可能的场景里，台湾和他的支援者可能要付出100人甚至更多人的死亡代价。再简单点讲，大陆死一个人，台湾可能是上百人。在最糟糕的极端情形下，甚至可能达到1比200这类恐怖的数字。很多人或许会问，那大陆是不是就毫发无损呢？当然不是，登陆、巷战、破坏阵地都会有人倒下，但关键在于大陆是可控损失，台湾是结构性崩溃。因为对战争影响最大的3个字是制空权，谁能掌握制空和信息网络，谁就能掌握生死节奏。一旦台军被压哨，他就只剩下挨打和撤退了，不会存在什么战略级别的回合制对抗。记住，这个世界从来都不公平，实力才决定伤亡比。
在代差面前，敌人的勇敢可能只是炮灰式的浪漫，既不壮烈，也不会被记住。中共连封锁台湾的手段他都不愿意用，不愿意用。他如果封锁美国，什么会不会干涉？不会，因为他如果封锁台湾的话，我觉得中国他也看清了一件事情，最重要的就是人员的伤亡，造成仇恨。如果把台湾停电1个月，台湾预估啊，这是美国副总统高尔做的实验，预估1个月停电第1个月，大概要死亡200多万人，就是10%。什么医院啊，什么医院对，当初我也不相信后来去慢慢思考也真的是，比如说医院啊，还有养老院啊，还有那些有重呼吸道需要这个电力设备的，只要停了电1个月，大概要死掉10%，这是高尔所做的预判。因为川普讲过啊，我这把它截录下来，他自己讲的，然后在他的推特上也写了，他说美中贸易谈判，这个只要中国统一是和平的，是值得尊重的，包括台湾的议题都在正面的推进。美国如果说不是很积极的帮助，其他我看最近什么澳洲来一个这个舰啊，加拿大来一个啦，什么欧洲啦，什么日本啊，他说他们连撤侨都来不及了，还帮你们？你真的认为这样吗？这些国家都平常对我们表示很好啊，很关切台海的这个和平安全，真的打起来，他们就跑了。他一定跑掉啊！事实上，我在20年前我就讲过了。因为第一个，美国如果不出来的话，其他国家都不会出来，他只是跟着美国来的。那美国基本上他是绝对不会，20年前我就讲过了。那只是最近他们自己也在讲。台海战争他们不可能涉入。尤其在台湾的这个周边，美国完全没有能力越来越没有能力来涉入。不要说有限的资源，连根本资源都不会支援，他不会再讲话。但是美国如果通通不讲话，那不是等于放弃吗？他基本上，他如果中国在某个条件下，他只有放弃，因为他没有能力再去。他最近要把在南韩的这个调5000人去关岛，是不是就是想要从第一岛链、第二岛链撤？有这种味道。他现在第一岛链他已经完全没有能力去控制，所以他现在目前重兵，他积极在建设是他的第二岛链。那所以那美国就完全都不管了吗？就真的就撤手了吗？基本上台湾要防御是非常困难的。不对称啊！我刚讲他讲的不对称，怎么不对称法？因为他只有讲不对称啊，因为这两个没办法对称了，没有办法对称啊。我常常举个例子，就是说，比如说我们常常看摔跤，看那个日本那个相扑那个大选手，一动就200-300公斤。那像我们50-60公斤的去跟他对抗，就拳击的还分级嘛？对，还有分级。所以这个为什么要分级？就是因为你两个不公平，太悬殊，没有办法打的。那今天以台湾来讲，以前我们还有军事的优势，以前我们都有优势，但是随着像武器的发展啊，而且他们也有钱嘛，他光外汇池底就那么多嘛。对，台湾现在最大的问题就是说，连这个当个基地的条件都不够了。我举一个最简单的例子。我们现在也不要讲说什么中共要采取什么手段，要什么智能化战争。我们以现在的战力来讲，台湾的飞机啊，还说要买预警机，活都活不了。台湾所有的飞机只要离开地面30公尺高度，中国那边就可以把它打下来。因为它现在在沿海，它放了S-400，可以打400公里。对，所以整个台湾被涵盖。你只要飞机一离开地面30公尺，它就可以打它。那如果我们比如现在买美国的这个预警机比较新的，预警机都活不了啊，E2D 预警机都活不了，E2D 我们现在 E2C， 它 E2D 自己都活不了啊，就你上来都会被打下来，它自己上来就被打下来了。所以美国卖也有它的道理，对啊，他卖也是白卖，他清楚得很，美国非常清楚。我卖你E2D最多赚你一点钱，但是我那个卖你去，到时候被打下来很难看的。他只要一上来就打掉了。他本身没有办法防卫它。真的要讲军事，单纯军事上来讲，可以说完全没有优势。我举例讲，现在全台湾通通被涵盖，尤其它的火箭可以打到500公里，
那火箭是很难防的，不像说我们今天有什么爱国者可以反飞弹，火箭没办法防，因为它弹道非常低，然后又非常便宜。你通常1次2发飞弹去反飞弹，你2发去打1颗火箭，那赔本赔死了。而且它火箭太多，你防不胜防。所以基本上现在台湾完全在中国的火箭的涵盖下，那你一个机场，它一个研究把你一个机场整个炸掉，那你也防不下来。那所以在这种情况下，台湾该怎样呢？其实今天来讲，台湾的问题就2个。今天你把所有的预算，不要说 GDP 10%，你再加到20%，把所有的钱通通给你，所有的预算通通给你国防用也没有用，因为你基本上2个实力太悬殊了，就是说你再怎么样你都不可能有优势。他现在大概是你的国防预算16、7倍，16、7倍，对。就算你跟他一模一样的国防预算，你还是打不过他。你基本上你的地理位置就被他完全涵盖，就没有用，这一个。所以今天台湾要解决台湾问题，你在军事上你用再多的预算、再多的兵员都解决不了问题。所以今天台湾两岸的问题是要用政治解决。第一个就是说你要避免战争，避免让他有借口来打你，不要给他借口，不要有借口来打你，挑衅他。那么大家说这是不是有点太夸张了，是吧？能有那么大的代价吗？哎呀，战争这种事情啊，一旦开始，开弓没有回头箭，兵凶战危呀！你看看现在的俄乌战场，你不就知道了吗？况且俄乌战场那还是在势均力敌的情况下的损失，而台湾的武统之战啊，那是一边倒的轰炸呀！台湾人民，你们千万不要把自己的选票啊变成了自己的火化票吧。点个订阅，咱们下期再聊。